糯米的比例偏高，吃起来是很紧实，然后很有嚼劲。那搭配它一个黑糖的味道跟一点桂花的香气，再加上花生的香气，整碗点心就提升了。进入美食之前，请先帮我们分享、按赞，记得开启小铃铛。你看看这一片美好的风光。我们今天来到伦平地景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景是最近桃园市最夯的地景公园，因为来这边非常辽阔，很多爸爸妈妈都带小朋友来露营，还有长辈们很多人在这边散步运动。那里面竟然藏着一家好客食堂，这个食堂大家有没有来吃过？我们今天就要来这个食堂看看这一间食堂到底有什么好吃的呢？我们现在出发。餐点到齐了，那这边的消费模式就是用排餐跟套餐的方式。那我们点了一样就是比较有特色的，就是我看起来非常好吃，又很少吃得到，就是那个狮子头烩海鲜。那这个另外一个就是儿童餐，这个就是儿童餐，就是那个番茄意大利面。那餐点上面都有附很多东西，还有点心。那等一下就一一吃给各位看。那我这一打还有这个松饼是老板娘特别招待我们，说这个松饼一定要吃吃看。然后呢，我们先吃这个大人的套餐，狮子头烩海鲜。那刚刚有跟店员跟老板聊了一下，他说他们家的乌梅芝士这一家店的招牌，他说慢火熬制4个小时。那我先吃饭前来喝喝看。哇！它的这乌梅汁越喝越刷嘴，不是喝下去，因为我想说听到关键字慢火熬制4小时，听到关键字我想说吃下去脸又要喝下去脸又要变形，所以我这样喝，你看我现在还很想喝，很解渴。这个酸度如果10分来讲，大概5分的酸度，比例甜跟酸比例刚好一半一半哦，非常好喝。你看，现在口水一直跑出来，好，现在刚好口水跑出来就是大吃了。好，那我们先吃这个菜脯。哇！刚在吃菜脯的时候，我相信收音应该有收到脆脆的口感，非常脆。它这个菜脯跟乌梅汁一样，有开胃的效果。现在吃完又很想一直扒饭。我那菜脯。整体来讲就是偏甜，菜脯比较甜一点的菜脯。那再我们吃这个莲藕，哇，这莲藕好好吃哦，一样很脆。它是用那个洛神花下去腌制的，也是口味也是酸跟甜比例都抓得刚刚好，一半一半。那再来我很好奇这个肉干，猪肉干，猪肉香气非常香。如果这个在上之前我们把它烤热一点的话，那香气应该更棒，好吃。还有今天的主菜就是我们的红烧狮子头，这看上去很像用那个白菜，里面有白菜、猪肉，还有木耳、红萝卜丝，就等于是白菜卤的感觉。狮子头总共总共有3颗，哇，它烩海鲜就等于是大肉眼看上去。很像就是我们板头吃的那个大杂菜，然后加狮子头，就是缩小版。那狮子头真的非常软嫩，肉的比例是瘦肉比较多，但是它口感很特别，咬下去不会干柴，就是软嫩。有的狮子头炸得太干，然后吃进去的
肉感一颗一颗，但是它这个狮子头吃下去是整颗咬下去不会有冲突性，不会有说这咬到这咬一口，然后一颗特别瘦肉掉出来掉到嘴巴那种感觉，不会。那里面就是吃起来就是白菜卤，那里面木耳啊、金针菇啊这些，我们来吃一口看看。我不会讲这个口感，就真的很像你在吃板豆那种味道，所有的食材东西都浓缩在一起，那所有蔬菜甜味都散发出来，还有个别的香气也都跑出来，这比较特别的。好，我们的杏鲍菇，难怪这个主菜特别鲜甜。然后我们再来吃它的炒碗蒸，肉眼看上去有香菇了。大吃一口，这炒碗蒸不像里面那种布丁哦，布丁是咬下去一下就化开了，但是这不是，这是用料很实在，就是吃下去就是很扎实的蛋香，然后一点点的咸度，再加上香菇的香气，好好吃。再来我们喝它的酸菜鸭汤。这酸菜鸭只有看到酸菜，没有看到鸭。哇，这酸菜真的非常酸，喝进去有一点那个姜丝的味道，慢慢的在你口中，非常的温和。但是我不懂为什么要加那个卤肉饭的那个猪肉，就是一块一块的那个肥猪肉。因为增加口味的香气嘛。好，那我们再来吃这个。刚在点饭后点心的时候，那个小姐姐就推荐要吃这个，这边的招牌的点心就是那个牛问水。这牛问水很快吃，3颗3颗，1、2、3。牛问水就是一个客家米食的那个料理的特色。就是把米食做成这样，糯米非常扎实，很 Q 啊，有点像汤圆的感觉，大汤圆，但是它的用料应该说糯米的比例偏高，吃起来是很紧实，然后很有嚼劲，那搭配它一点黑糖的味道跟一点桂花的香气，再加上花生的香气，整碗点心就提升了。来这边绝对要点这个点心。好，再来我们吃儿童餐，番茄意大利面。嚯，有够大麦的，这儿童餐吗？这大人餐吧，经济实惠。那好客食堂真的非常好客，怕你吃不饱。肉眼看上去有花椰菜，还有番茄跟一些猪肉末、还有蘑菇。它是属于面条偏硬哦，我喜欢吃意大利面，面条偏硬的，这真的。然后番茄酸香，里面有一个那个巴西里的味道。它的蘑菇的真的就应该是一起炒，就有蘑菇的香气甜味在。唯一就是可能这一碗看起来像红红的，但是番茄酱的比例跟番茄的比例，就是原番茄的比例，它的酱味比较没有那么重，所以这个应该小朋友会很爱吃，真的 CP 值超高的，那么大一个。那我们喝它的汤，白菇汤啊，很多种香菇。但是汤头看起来像红烧的，喝上去就是有点像古早味那个豆子，但是又没有豆子的香气，就是香菇熬制很久，有浓缩，就是菇把它浓缩成汤的味道，但是整体喝上去也是鲜甜的，好喝。那接下来就是那个我们老板娘招待我们的那个松饼，然后你看这一盘，你看松饼，跟艺术品一样，看，哎呦，哇，我破坏它的艺术品了，
没关系，你看服务生端盘子的感觉，好客食堂，真的。他说这一份是原味的。哇，好脆啊！哇，你看面粉的香气好重。真的烤松饼真的火候很好，就是你看它的焦味，吃进去它的焦香跟它的脆感，但是它里面是软嫩的哦，面粉香，根本这个不用沾糖霜，真的这样吃就很好吃了。面粉它本身里面也有甜味，好吃，很脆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因为肚子饿了，想要赶快把它吃光光，那我们就开吃。粉丝们记得要跟着我们的脚步继续吃哦。吃饱了，那我们今天的消费总金额是726块，就是大人的套餐是380，小朋友的套餐是280，那加服务费总共是726块。那刚刚大家有看到嘛？这家店内的环境特色就是非常优雅、非常舒服、安静，然后空间也很大。那你这家餐厅适合，应该说这个好客食堂哦，适合全家大小，是亲朋好友来这边地景公园走一走。那肚子觉得饿的时候，就进来这边点一个套餐，但是这个套餐是外面吃不到，因为它是属于特色料理。那还有其他的套餐，就等着粉丝你们来开发，再分享，在留言区告诉我。那我们今天这一集影片到这边结束，我们下一集见，拜拜。